北京地铁这张网的所有末梢的终点站，它是什么样子？微风带大家挨个的一探究竟。我现在从16号线的起点站西园上车，去最安的地铁终点站北安河站。16号线目前建成运营的是北段，一共10座车站，在2016年12月31日开通。2019年5月，16号线成为全国首条 5G 信号全覆盖的地铁线路，也是北京市首条使用 8A 型编组的地铁列车。北安河，本次列车的终点站，请所有乘客离开车厢，感谢您搭乘京港地铁。北安河 station, this train has now stopped service. Please exit from the train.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Beijing MTR. 下车了，北安河终点站，站厅看着有点一眼望不到头。应该是北京地铁中最长最宽的列车。为了您和其他乘客的安全，请携带大件行李的乘客使用升降电梯，谢谢合作。For safety reasons, please use the lift if you have baggage or bulky items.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.列车要回库了，看一下它到底有多长。使用了三年，站厅看起来依然很新很亮。我要出站了，坐电梯上来，这个顶部的颜色和设计感觉还不错，有一个小区看起来不荒，今天的天气也很好。这是我出站的 A 口的全貌，这边是地铁站的 B 口，停车场车不多，后边是向北方向，小区叫安和家园，西边的山上有鸠峰、阳台山、妙峰山、大觉寺，距离山脚下还有2公里远。正对着的是鸠峰国家森林公园，是3A 级旅游景区，看着是真想去登顶一下。这条马路是北青路，对面是16号线的车辆段。北青路向东一直能延伸到顺义区的边儿。这片小区好像是北安河村的安置房，房价不便宜。在辽代就有北安河这个村子，附近有块石碑上把村子记为北安科，科的意思就是昆虫鸟兽的巢穴。历史上许多迁居到此的人也都是看上这个地方，它还不错。这里的西边就全是山区了，也到了海淀区的边界了。从北安科到北安河都有安字，所以最安终点站那就是它了。地铁站名有河就有海，下次我们去8号线的终点站迎海站。如果你喜欢，就请关注我，下期再见。